看看新闻网。众所周知，郑欣宜是郑少秋和沈殿霞的女儿，但鲜为人知的是，郑少秋在结束与沈殿霞的婚姻后，和第二任妻子关金华育有两个女儿，郑永恩、郑永熙。而今郑欣宜独立出道多年，而同父异母的两个妹妹也亭亭玉立，落落大方。有消息称，身材姣好的郑永恩有意征战娱乐圈，对此姐姐郑欣宜出面否认。其实这个消息完全是假的，因为我也不明白为什么大家就是很留意我妹妹的就是生活，但是希望大家给她多一点空间。郑欣宜与郑少秋之后组建的家庭的关系并非想象中那么糟糕，相反他们走得很近。据郑欣宜透露，郑永恩虽然具有明星潜质，但刚从国外留学归来的他，从头到尾都没有进军娱乐圈的打算。因为他其实也很无辜，因为是爸爸还有我的原因，他就好像要承受我们艺人要承受的压力。但是他只是一个小孩子，刚读完书要回来工作这样子，所以就希望大家给多一点空间给他了。